有一种在宫崎骏的动画片里边才能出现的场景。这条路的四周啊，布满了200多棵树龄在400年以上的杉树。这家店是老杨唯一吃到过这种蘸酱的味道。这就是老杨来这个店的原因。4块钱，又干。大家好，我是在白马运营雪山度假别墅的老杨。住在我们别墅的客人经常会把白马当作据点，这里最受欢迎的就是护影神社。我经常跟他们说，老杨自己也去过2次，一次是冬天，一次是春天，每次都觉得像是去了一个新的地方。夏天老杨还没有去过，今天就带大家走一走。去护影神社呢，从东京出发，你要坐新干线到长野，然后你需要在长野提前预约一个巴士。但我们这边从白马出发，你看我们的导航只要48公里，1个小时10分就能抵达。去护影神社，你推荐大家住什么地方啊？护影神社周围呢，没有什么像样的 hotel， 没有好的住宿。之前是日本游客为主。我建议大家住我们的白马雪山别墅，因为其实护影神社爬1天山也是挺累的，回来之后还能在别墅里边泡个温泉，看看雪山，然后周边又是那么多长野的当地的美食，我觉得非常惬意。现在是早上10点，我们现在抵达了护影神社的奥社停车场。现在我们在这个位置。我们今天要往上面走，走到九头龙旁边的奥社，大概一个来回是4公里左右。很少有人知道护影神社其实有5个社组成。今天呢，我们只走最后的2个社。如果要走完这5个社的话，一共要走8公里，来回就是5个小时。为什么老杨会选择这一条路呢？是因为这条路所有的景色、景点都在这边，而且2公里的话是相对比较轻松的。停车场旁边呢是有个厕所，厕所的旁边呢还有一个储物柜。如果拖着行李的朋友呢，可以把行李储存在这边。护影这个地方啊 ，soba 是非常有名的。我们可以看到后面这个小卖部里边还有卖 soba 的 ice cream， 它有 soba ice cream， 还有这个长野的 shine muscado 的 ice cream， 还有信州的リンゴ。これ本当soba入ってるんですか？そばの実が入ってます。sobaの実。そうですか。怎么样？这个 soba 特别香，而且它有那个牛奶的香味啊，特别浓郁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到奥社参道的入口了，前面就是鸟居了。哎，老杨，你看那个，要注意库马。你们所有人都没有，我有一个好东西。哦，你这个是北海道痔疮来的。你怎么知道？上面写着呢，但这个吓不了我们白马的熊。你不要忽悠我，拿着。这边，我们今天恐吓熊的任务就交给老杨了。好，现在我们到了鸟居入口了，里边会特别凉快。北海道的熊铃是否能吓到长野的熊？我们今天就试一下。现在我们从这边走到中间这段的随神门，要走1公里左右，大概步行25分钟。然后呢，在进入随神门之后，这里一块就是我们大家都说的大树王国。我上次是冬天来的，冬天的时候呢，这边全都是积雪。像我夏天来，我就感觉很轻松，而且这个气温又低。护影神社周边呢，有一个叫护影森林植物园的地方，那边会有很多小鸟，所以我们这边我可以听到很多鸟叫声。前面我们就到了随神门了，我可以感觉到周围的这个树啊，树干越来越粗了，完全不一样和刚才进门的时候。你看这个随神门啊，它的上方现在布满了蕨类植物。我上次来的时候是冬天，冬天是没有这种氛围的。那个时候呢，到处是被雪覆盖着，看不出这种景象。现在感觉呢，这个非常壮观，有一种在宫崎骏的动画片里边才能出现的场景。跨过这扇门呢，就是我们的大树王国了，真的是门里门外2个世界。好，现在老杨要进入异次元的空间了。这边呢就是大树王国了。为什么称它为大树王国呢？是因为这条路的四周啊，布满了200多棵树龄在400年以上的杉树。自从江户时期开始，
这条山路就禁止砍伐，所以才能保存得那么好。这在全日本也是非常少见的。好，我们现在已经走到楼梯这边了。我们看到楼梯，就意味着我们离终点近了，可能还有半公里左右的路程。但是呢，老杨劝大家不要放松警惕，因为呢，2年前吧，冬天老杨在这边步行的时候呢，就是因为这个楼梯啊太陡，而且呢到处都是暗冰，一不小心踏了一个空，直接摔了下来，还摔得够呛。所以走这种山路的话呢，千万不能掉以轻心。今天我们其实已经特别早就出发了，但你看，还是有一大群游客。这边休学旅行啊，都会选择作为旅行地。这个神社一直会有很多人。我们等一会儿呢会去尝试一下神社边上的这个信州soba。那老杨也非常担心啊，那么多人大家一起欧进去呢，肯定轮不到我们。老杨，护影这2个字什么意思啊？护影呢其实是这样的，它来自于日本的一个神话故事。日本第一个神叫做天照大神，其实呢他又是日本的第一个天皇。然后当时呢，天照大神呢，他不太愿意现世，他躲在一个岩户里边不出来。那当时呢，就天下大乱嘛，所以当民众呢希望把这个天照大神给请出来，最后迫不得已，他们找了当初在当地啊非常有名的一个大力士。幸亏这个大力士啊，他来到天照大神的居所，搬开挡住门的岩户，那个岩户啊被扔到这里。落到了这里之后呢，这里就变成了护影神社了。这个护影神社呢，为的是纪念这个大力士为日本人民做的贡献。这个路呢确实有点难走，刚刚看到有人摔着了，所以建议大家出门还是带着登山鞋比较好。老杨今天又轻敌，还是穿了个运动鞋出门。前面就是终点了。我们去拜见一下大力士之神吧。在我们的奥州的马腰沟就有一个9头龙社，是日本的雨神。另外呢，它又是母西巴之神，就是牙医。所以呢，如果小朋友得了蛀牙要看牙医之前呢，可以来这边去参拜一下。这里写了我刚才说的大力士的故事。然后这位大力士的名字呢叫做天守力雄命。那日本其实还有个sports 体育运动叫相扑嘛，相扑其实就是因为为了纪念这个大力士而设立的这个比赛。好了，老杨要下山去品尝一直想吃的这个护影soba了。但是呢，下山的这个路啊也是非常陡的，所以提醒大家呢，千万注意安全。下山呢同样是2公里。走得快一点的话呢，40分钟；慢一点的话呢，1个小时就能到。你感觉怎么样？穿这双鞋？这双鞋上山还行啊，但下山每踏一步，感觉都要往上跳一跳。老杨，今天这个熊铃是没有派上用场啊？这个说不准哦。其实呢，护影神社附近呢是经常会有熊出没，而且去年呢8月份的时候，其实在这个随神门的附近啊，就出现了一头1.5米左右的黑熊。所以这边周围啊都是有那种大一点的，比这个熊铃大一点的一个熊钟。7、8月份是熊经常出没的一个季节。夏天到护影神社来玩的话，一定要把这个熊铃带着。然后呢，建议大家在下午3点之前离开护影神社，这样比较安全。好了，这个一个来回大概花了2个半小时。我们现在回到了停车场，接下去呢，老杨去吃那个非常出名的护影soba了。其实呢，护影神社附近呢有很多soba店，但是呢，老杨是对食物有追求的。我们这次要去一个最有名的soba店，这个店呢，在全日本的soba排名前100名的店里边是有它的名字的。那开车其实过去要3分钟时间，它位于护影神社的中社的附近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就到了护影神社中社的soba这家名店，这家店的名字叫soba no mi，soba子的意思。现在呢是平日，但是我们也看到有那么多人
这个店是不能网上预约的，也不能电话预约，它只能现场登记。那我们先去把名字给写一下。前面还有8组客人，现在已经是非常少的日子了。这家 soba 的面都是现打的。在日本的话，一般的话 soba 是配天妇罗，但是长野这边附近呢，它的山菜是很有名的，所以会有天妇罗的山菜给做搭配选择。好了，老杨已经点好单了。这家店呢是1988年建立的，在长野这边呢是已经算是比较老的店铺了。这家店呢，我们查塔贝罗布呢是3.7分，3.7分呢相当于日本的这个米其林水平的一个分数，所以呢这家店其实已经有个米其林水准。现在是12点50分左右。我们可以看到店内人还是比较多的。这家店的营业时间从早上10点半到下午4点，但它售完就已经关门了。推荐大家能够早点过来，错开饭点，但早点过来会比较好。真甜啊！老杨的第一道菜上来了。老杨点的是这个当地的这个季节性的蔬菜拼盘，这个是番茄，然后这个呢是 tsukemono， 然后这个是茄子蘸这个米松。然后这个呢是鸭肉，然后这个是香鱼。别的店呢一般都是配这个天妇罗的，但这家店呢它是配的是当地户隐特色的味道，所以只有这边才能吃得上。すみません。老杨点的那是户隐3味，它是有3个蘸酱，这个是最常见的这个陀螺螺酱，这个是豉油，然后这个呢是比较有特色的，是叫核桃酱，这个呢是倒到这里面蘸着吃。对，户隐的每一家的荞麦面呢，它有不同的特色，这个是这家店的特色，其他店呢可能只有这个一种选项。为了录节目呢，老杨奢侈一把，今天这个3个味道都品尝一下。吃这种就是日料啊，有一个小诀窍，是从淡到深，从清淡开始，所以一般呢都是先吃这个刺鱼，然后第2口呢吃这个托罗罗，然后最后呢是核桃。好了，老杨迫不及待了，先尝一口刺鱼，嘴里边充满着这个新鲜的soba的味道，特别是在出了一身汗之后吃这种冷的面啊，非常舒服。好，我们现在再尝一下第2种口味。第2种口味是托罗罗，这个口味明显的就比刚才那个要浓一些，但是也是非常好吃，就很丝滑。然后第3种是他们的特色，这个胡桃。胡桃汁的味道就有点像我们国内的冷面。你在国内如果喜欢吃麻酱的朋友，应该很喜欢吃这个东西。那老杨这3种味道，你最喜欢哪一种啊？老杨还是中国味是吧？最后还是觉得这个好吃，这个最好吃。那老杨，你在其他地方吃到过这种核桃味的吗？这家店是老杨唯一吃到过这种蘸酱的味道，这就是老杨来这个店的原因。这个也是户隐的特色，这是soba的粉去做的。好，那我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该怎么吃。我感觉这个又像昨天那样的，我们在这边忙，你们在那边偷着的狂吃是吧？给你再点一份，给你再点一份。这个什么味道呢？看着有点像芝麻豆腐。哦，这里边这个是热的，是豆腐的口感吗？就比豆腐更加浓一点，更加实诚。好了，现在就进入我们的半日旅行的最后一个环节，去买伴手礼。这边其实竹细工是非常有名的，比如这个杂鲁soba，这个杂鲁，这个就是这边当地的特产。离这个店不远处呢，还有一家手工制品店。那家店呢有各种各样的竹工艺品，有一样物品呢，老杨是非常想买的，但是不一定买得到，因为那个货呢是非常缺的。那我们去看一下。从荞麦面店出来，开车2分钟就到了我向往已久的井上竹细工店。这里边有个东西呢，老杨非常想要，想买一个咖啡的滤网，咱们去找一下。これ制作中ですね。これはまだちょっと出来上がってないんだけど、ちょっと材料が入ってればはい。
ちょっと待っててもらえる？ああ、そうですか。もうぜひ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やりますか？はい。ちょっと。嗨，因为都是手工艺品，他们现在缺货，那这个其实还没有完成。刚才这个店主说，如果我们真的想要的话，他可以现场给我们做一个。なんかすごい丈夫な感じですね。丈夫です。これもそうですけど、これ竹は80年前のなんですよ。私作って35年ぐらい使ってる。なんか色も違うんですね。あ、これはコーヒーの色。コーヒーが好きですか？そうですね。山で、山の上で飲みたくて作りました。这个店主啊说，这个他给这个竹子啊，他都是存了好多年的，还有最长的可能存了80年，是他爷爷那一辈去采的竹子。这边的竹子有个特点是比较细，但是呢它还是比较粗的，就比较厚实的，所以这种尖端的地方用这种竹子去做的话是不容易破。因为做这个竹滤网还需要把它放到水里浸泡一段时间，所以等待的时候，店主请我们喝了一杯咖啡。我觉得这个店家还是挺专业的，他做咖啡之前先把杯子预热了一下。老杨做咖啡从来不预热杯子。哎，所以你有什么独特的手冲秘法吗？非常浓郁，非常香，而且它真的是做的非常快，すごく美味しい。よかった。总结一下今天老杨的一日行程，咱们早上先拜了神社，然后下了山之后呢，中午又吃了一碗护影的 soba。吃完 soba 之后呢，下午我们又来了这家竹细工厂，老板呢给我们做了一杯手工的咖啡。最终呢，老杨又终于买到了心仪已久的咖啡的滤网。最后呢，老杨要回到我们的白马雪山别墅去享受我们的桑拿时光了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我是老杨，我从东京来到白马，和团队在这里运营管理着60多栋高端别墅。对我们来说，别墅管理不只是把房子运营好，更是为业主提供专业可靠的服务，也为每一个游客创造安心舒适的旅游体验。如果你也想了解我们的服务，或正在寻找值得信任的别墅运营团队，欢迎与我们联系。